有很多朋友，人家随随便便发一个作品都有很多的赞，而我那么用心的拍作品，希望进来的小哥哥小姐姐留下一个小红心，看我干爱直播。我是佩奇，这是我的弟弟乔治，这是我的妈妈，这是我的爸爸。你别笑。Hello， 朋友们，昨天有位小哥哥跟我说啊，你赶海能不能抓一条很大很大的鱼？如果你能抓到的话，我会带领全村的父老乡亲给你点个赞。今天赶海的时候发现这么大的一条鱼，我也不知道这叫啥名字啊。那位小哥哥，你还在不在？在的话给我点个赞哦，看我赶海直播。Hello， 宝宝们。好好说。朋友们啊，有很多朋友说啊，吃皮皮虾的时候会扎嘴啊。今天教给大家一个非常实用的小妙招，只需一把小剪刀，然后把皮皮虾周围这个刺儿啊，就给它剪干净了啊，怎么吃都不扎嘴了。进来的小哥哥小姐姐们，如果觉得对你们生活有所帮助的情况下，请大家点赞收藏啊，关注，看我晚上带大家继续看海直播喽。